炎热天气笼罩全国多个地区，吉兰丹消长局这个月接获的露天火灾警报数量增加超过60%。另外，彭亨云滨油棕园的火势已经持续长达1个星期，在极端天气下，消长员的灭火进度大受影响，至今依然有240公顷土地在燃烧。 酷热天气导致露天火灾案例急速攀升。吉兰丹消长局披露，单在这个月，当局接获的露天火灾警报数量就暴增64%。但这还不是最坏的情况，因为干旱天气会持续到6月，火灾数量可能还会进一步上升。截至目前，露天火灾案例已经突破1000宗，哥打巴鲁路的最多案例多达400宗。 Panjang daripada Januari hingga kini sebanyak 1089 panggilan kebakaran untuk di Kelantan ni dan kebanyakannya 60% adalah daripada kebakaran belukar lah dan diikuti kebakaran hutan, sampah dan juga sebagainya. 吉兰丹州22个消拯局已经部署28辆消防车和7辆水槽车，同时重点监测巴西马、万杰、道北、巴西腹地和杜巴里一带超过7600公顷的泥炭地区域。 另一边厢，已经狂烧7天的彭亨云滨油棕园火势，至今还未消停。当地消拯局调派50名消拯员灭火，已经出动直升机从空中洒水至少135次，用掉108000公升的水，才成功扑灭59公顷的火势。可是，剩余240公顷受影响的土地，火势还没有受控。 除了云滨、彭亨北跟纳什森林和油棕园，关丹甘榜五级巴拉斯的垃圾和灌木丛，以及关丹格滨垃圾填埋场同样发生火灾。也就是说，彭亨共有4个地点发生大规模火患，超过670公顷土地还在燃烧。消拯员丝毫不敢懈怠，继续灭火。